这是一辆可以在狂野飙车9里面飙车的乐高科技组小跑车42205雪佛兰科尔维特，乐高2025年3月新品。相对于前几天我们评测过的同期新品丰田 Supra MK4，哪辆更值得入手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来详细的看一下它的具体表现。先看包装，彩禾峰会是一个美国西部的场景，右下角可以看到传奇集结的 logo， 年龄定位9岁以上，零件数732片。彩禾背面可以看到原型车的关键数据，100公里加速2.9秒，最高时速312。内部一共是有5个大步骤分包，平均每个分包只有140多片零件。拼搭手册1本，一共有207步，步均3.5片零件。作为雪佛兰和狂野飙车的双授权套装，手册并没有做开篇彩图，只是把彩禾背面的图片拿来再用了一次。另外放了一张原型车和积木成品的对比图，仍然是祖传的，稍显敷衍。不过在套装中，我们可以看到一张狂野飙车传奇集结的游戏兑换卡，可以用来在游戏中解锁这辆乐高赛车。最后贴纸呢是有像这样的一张。新零件方面，首先是编号为6611的4通十字轴连接件，每个角度为60度。另外还有编号为7101的1×2截面5单位长的科技面板，以及套装中还包括一枚编号2457的印有雪佛兰科尔维特 logo 的印刷件。下面看一下内部设计。仿真 V8 发动机使用了4368和4369曲柄与活塞组合，而其中 V 型气缸角度则由6611 4通十字轴连接件创建。后悬架没有做避震设计，动力直接通过差速器端的28:20的齿轮组和发动机连接。再看转向动力，手动动力从车顶下来以后，通过这里的一组12:12的齿轮组向前连接转向齿轮和齿条，其中转向限位是通过这里的32184和转向梁的底池实现的。这辆科尔维特的拼搭一共也是用了大概4-5个小时，最终的成品长28厘米，比前几天我们评测的丰田 MK4 要短一些，相对于原型车的比例大概是1:16.7。作为流线感非常强的跑车，即便是1:10甚至1:8的比例也不见得很好还原，那就更不用说这种更小的1:16的级别了，抽象化处理肯定是必不可少的。车头前沿使用了2457科技面板，还原了原型车比较锐利的车头曲线。虽然是单点连接，但里面的2枚球头恰到好处的对这个模块起到了角度固定的效果。不过下方两侧的分流板相对于原型车的角度呢，似乎是相反的。非常长且非常锐利的前大灯在这里是通过贴纸进行了处理。来到车门，可以看到设计师甚至对车门上沿微微向上的倾斜角度进行了还原，而且同样是属于单点连接，但却又通过恰到好处的零件底池实现了角度固定的效果。再往后来到车子的后半部分，这里似乎比前半部分的完整度会更高一些。透过镂空的引擎舱盖，我们也可以看到里面的 V8 发动机。再看车尾，这里也是全车使用贴纸最多的地方，包括两侧的尾灯，还有两侧的排气管，都是使用了贴纸进行还原。功能方面，这辆科尔维特和前几天的丰田 MK4 基本没有差别，车顶旋钮和转向联动，前后盖开合，两侧的车门开合，行驶与发动机联动，测试下来呢都没有问题。丰田 MK4 多了一个快拆敞篷版的功能，当然这辆科尔维特则是多了一个狂野飙车游戏的互动功能，所以在功能方面基本可以说是打了一个平手。在牢固度方面，这辆科尔维特打开车门以后的迎宾踏板位置使用了砖块类零件，关键这里还是比较容易碰到的，所以整体感觉呢并没有丰田 MK4 那么牢固。好啦，那么以上就是这款套装的全部情况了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